哎呀，烂了，烂了，烂了！我就跟蛋妹玩，好不好？拿东西泡，坐下。好的。告诉我你为什么要睡在垃圾里面？放下。哎呀，腿有问题。啊？这可能就是你被当成垃圾丢了的原因吗？是个瘸子。哎呀，他好可爱呀、啊，长得。你戴手套，你看看他的脚是咋的？哎呀，烂了！那这个有点严重啊，这下面全都是。哎呀呀呀！感染了都已经。取个名字，小垃圾。骨头嘞？哎。这三个桌子的。不怕，不痛，不痛。拿东西泡，坐下。好个，来。哎呦，他房子皮好丑哦。因为他有两个脚趾头，那个了。